朋友，你是否总感觉明明自己非常努力，但手里的钱却像是沙子，握得越紧，流失得越快？或者常常感觉就差那么一点运气，好的机会总是跟自己擦肩而过？如果你有这样的困惑，请一定把今天的视频看完。今天我要跟你分享一个几乎不花1分钱，却蕴含着古老智慧的转运秘法。这个方法就藏在你每天都会打开的冰箱里。只需要一枚小小的硬币，放置在正确的位置，3天之内，你就可能迎来意想不到的惊喜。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不可思议？别急，这背后可不是迷信，而是一套完整的风水逻辑。很多人会想，冰箱不就是个储存食物的家电吗？它跟我们的财运能有什么关系？这就说到了关键。在传统风水学里，我们常说食禄即财禄，意思是一个家庭的食物储备直接关联着它的财富底蕴。在古代，大户人家的粮仓、米缸就是最直观的财库。到了现代社会，这个财库的角色悄无声息地转移到了我们家家户户都有的冰箱身上。冰箱早已超越了家电的范畴，它成为了我们家庭能量储备的核心，一个隐形的财库。米缸维系的是我们每日的开销，是流动的现金，而冰箱里储存的是更丰富的食材，代表着我们家庭未来的财富潜力和生活品质。所以说，冰箱的能量场直接影响着整个家庭的财运根基。那么，为什么偏偏要用一枚硬币，而不是看起来更值钱的纸钞来启动这个财库呢？这里面的学问就深了。首先，我们要明白，冰箱长期处于低温状态，环境偏阴寒。这种阴寒之气如果过重，就会形成一种凝滞的气场，压制住家里的财运，让赚钱的机会变得迟缓，甚至让好不容易赚来的钱财莫名其妙地流失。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感觉运气差，总是破财的深层原因之一。而硬币恰好是解决这个问题的钥匙。硬币属金，五行中带有阳刚之气。更重要的是，它在市面上千万人手中流通过，吸收了各行各业的人气和财气，本身就是一股流动的、积极的阳性能量。当我们将这样一枚充满阳气的硬币放入阴寒的冰箱时，就好比给这个冰冷的财库注入了一道温暖的阳光。它能够迅速中和掉冰箱里的阴寒之气，打破凝滞的局面，让内部的财气重新流动起来。反观纸钞，材质属木，在潮湿低温的环境下，不仅无法聚财，反而会吸收湿气和杂气，变成一个漏财的管道，让你的财富在不知不觉中悄悄溜走。所以，请大家务必记住，启动冰箱财库只能用硬币，切勿使用纸钞。说到这里，你肯定迫不及待地想知道，这枚关键的硬币到底应该怎么放？位置、时机、选材，每一步都至关重要，直接决定了效果的成败。第一步，硬币的选择。这枚硬币的选择非常有讲究。首选是崭新的、锃亮的1元硬币，取其1元复始、万象更新之意。放置的时候，要将有国徽的那一面朝上，象征着国家的靠山，让你的财运根基稳固，节节高升。其次，金色的五角硬币也是极佳的选择。金色在五行中本就代表财富，而硬币上的梅花图案象征着花开五福，寓意着家中财运根基扎实，财富不易流失。
请注意，绝对不要用那些陈旧、生锈、磨损严重的硬币，因为它们在流通过程中可能沾染了太多负面的能量和杂气，不仅无法招财，反而可能给你带来不必要的霉运。那些没有在市面上流通的纪念币，虽然精美，但缺乏流动的财气，同样不适合这个方法。第二步，找准聚财龙穴摆放的位置。位置是整个秘法的重中之重。在风水学上，冰箱冷藏室的左上角被视为能量最集中的聚财位。为什么是这里？原因有二。第一，这个位置通常靠近冰箱的冷气出风口，当冰箱运转时，气流会带动硬币的财气，迅速扩散到冰箱的每一个角落，进而激活整个财库的气场。第二，在家居风水的大格局中，左边为青龙位，主动、主进财，这个角落的能量场与家中的进财气息是相互呼应的。把硬币放在这里，就如同用一把钥匙，精准地插入了财库大门的锁孔，财气才能顺畅地流入，不受任何阻碍。切记，千万不要放在冷冻室，低温会把财气冻住，导致财运停滞不前。也不要放在冰箱门上，因为门的频繁开合会让好不容易聚集起来的财气瞬间流散掉。第三步，营造招财气场。在放置硬币之前，请先用一块干净的布蘸上一点盐水，仔仔细细地擦拭冷藏室的左上角。盐在风水中有非常强大的净化、去晦、除障的作用。这个动作等于是在为即将到来的财气扫清一切障碍，让它能更顺利地入住。当你把硬币放上去的那一刻，可以双手合十，心中默念3遍简单的祈愿词，比如硬币进财库，横财家中来，财神常相助，日子节节高。声音不必太大，心诚则灵。这个过程是通过你的意念来加强硬币与财库之间的能量连接。在施行这个方法的3天内，以及后续的日子里，请确保冰箱内不是空空如也。冰箱里要有适量的食物，比如水果、蔬菜、肉类等。苹果象征平平安安，白菜寓意百财俱来，满满的食物象征着家底丰厚，衣食无忧。财气也需要有所依附，一个充实的财库才能吸引并留住更多的财富。看到这里，可能有些朋友会问，如果我照做了，3天后还是没有效果怎么办？问得非常好，3天没有立刻见效，不代表方法失效，很可能是某些环节的能量稍弱，需要加强。你可以尝试以下3个补救方法。能量重启，你可以更换一枚全新的硬币。之前放置的硬币可能因为使用过一段时间，自身的阳性能量有所消耗，此时换新，就等于是给财库重新注入一股强劲的动力。意念加持，从第4天开始，每天早上起床后，打开冰箱门，对着那枚硬币，真诚地拜3拜。这个动作看似简单，实则是在用你每日的诚心和愿力，为这股财气充电，强化你与财富能量的连接。培植福报，风水学中有一个至高的法则，叫做德配其位，意思是你的福报要能承载得住你所拥有的财富。多做一些力所能及的善事，哪怕是帮邻居提一下重物，给流浪的小动物喂点食物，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善举，都是在为你积累福报。当你的福报足够深厚时，财气自然会不请自来，
并且稳固不破。一位观众，高雄的王老板是做建材生意的。前段时间因为市场不景气，很多客户拖欠货款，导致他资金周转非常困难。我告诉他这个方法后，他抱着试试看的心态照做了。令人惊喜的是，就在第3天下午，一个拖欠了大半年货款的客户竟然主动联系他，把所有欠款一次性结清了。王老板感慨地说，这笔钱真是解了他的燃眉之急，这个方法太神奇了。这样的例子还有很多。台北一位陈小姐在公司业绩评比前用了这个方法，3天后，公司突然宣布补发上1季度的绩效奖金，她因为表现出色，拿到了一笔3000元的意外之喜。这些真实的反馈告诉我们，这个方法的力量远超我们的想象。当然，吸引来短期的横财只是第一步，我们更希望的是让好财运能够长期驻留。那么，你还需要做到以下2点：能量更新，每月一换，冰箱中的硬币能量会随着时间逐渐减弱。建议你每个月固定1天，更换1枚新的硬币。换下来的旧硬币不要随意丢弃，用1块小红布包好，放在客厅的东南方财位上。红布有锁财、守财的功效，这样新旧硬币交替，能让你家的财气始终保持旺盛，新财旧财一并聚集。财库清洁，每周1净，财库的环境至关重要。一个堆满过期食物、脏乱不堪的冰箱，只会滋生晦气，阻碍财气进入。建议你每周用盐水对冰箱进行1次彻底的清洁，保持内部的干净整洁。一个干净明亮的财库，财神爷才愿意常来光顾。朋友们，这个流传已久的风水智慧，并非虚无缥缈的迷信，它是我们祖先在长期生活实践中对人与自然能量互动规律的深刻洞察。财神爷从来不会因为贫富而区别对待，他看重的是一个人的诚心与品德。今天你看到了这个视频，就是一种缘分。启动家庭财库的钥匙，现在就掌握在你的手中。它所需要的成本，不过是1枚硬币和1份真诚的心。请不要再犹豫，立刻行动起来，去尝试这个简单而有效的方法。不要等到好运与你擦肩而过时，才后悔没有及时把握。最后，衷心祝愿每一位看到这里的朋友，从此刻起，家中财运滚滚而来，横财接连不断，日子越过越红火，生活越来越幸福美满。我们下期再见。